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们今天要来上国一上学期第2章标准分解式与分数运算。我们现在做2之1子因数分解的填充题。第一题，正整数 n 的所有正因数由小至大排列如下：1a4、7b14、c则正整数 n 是多少？好，那我们从它的因数排列里面发现有一个4，表示呢这个数一定是偶数，才会有因数4。那我们就推回去咯，这个 a 呢一定是2，这个 a 一定是2。再来，它的因数是不是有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、6、7、8，总共有8个？8个。那你要注意，它因数里面呢，1乘以 n 乘起来呢，是不是就是 n？ 再来2，A 是2嘛，2乘以 C 也会是 n，4乘以14会是 n，7乘以 B 会是 n。好，你就找到它的因数由小排到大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发现有这样的关系存在。那我们发现这2个数字都知道，已知数出来了，所以我们就4乘以14，是不是等于56？可见 n 呢就是56，n 就是56，所以答案就是出来了，66。假如他还问 b 是多少，那 b 呢是不是就是56去除以7，所以就是8，因为7乘以8也要等于56。那 c 呢 ？c 是不是就等于56去除以2，是不是就28？n 呢是不是就是56去除以1，就是56，这样是不是就出来了？好，他问的是 n 而已，所以这里一算就是56就是 n。他如果还要问其他 a、b、c 的话，你就按照这样子给他找出来，我们也可以把答案算出来。这样我们是不是就好强，很厉害？因为我们知道原理，所以我们就可以把答案找出来。这样你会了吗？再来，我们来看第2题。若 a 是2的3次方乘以3的2次方再乘以5，则 a 的第3大的因数是谁？好，那你想想看，这个是这个数的标准分解式，它的因数呢，最小的一定是1嘛，它有2，所以第2小的是不是2？它有因数3哦，所以第3小的是不是3？好，那你这样对过来，最大的是谁？最大的一定就是他自己嘛，是不是2的3次方乘以3的2次方乘以5，对不对？那倒数第2个呢，是不是跟这个2配的？他提出2嘛，提出一个2，所以是不是2的2次乘以3的2次乘以5？这是第2大的。那第3大呢，是不是跟3配？提出一个3。所以是不是2的3次乘以3乘以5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第3大的因数就是它。如果写成标准分解式，就是2的3次乘以3乘以5。如果把它算出来，就是2的3次乘以3乘以5是多少？这里是不是8？对不对？2的3次方是8嘛，8乘以3乘以5，8、5、40，40乘以3，120。如果你把它写成数字，就是120。或者是你如果要写标准分解式，答案就是2的3次方乘以3乘以5。好，你把它这样列出来，对照过来，这样是不是就可以找到答案了？这样你会了吗？再来，我们来看第3题。已知林妈妈和她的3个孩子的年龄成绩是3885，则林妈妈跟3个小孩的年龄和为几岁？为多少岁？加起来是多少？因为他们的成绩是3885嘛，所以我们就把3885把它做质因数分解。好，第一个，这个一定要写质数，那么我要写什么？可不可以写3？你看加起来是不是3的倍数？3加8 11，这里11，8加5 13，加起来是24，所以它是3的倍数，所以可以除以3。好，13得3，23得6，
9、3、27， 5、35。好，再来，这个还是不是3的倍数？这加起来17也不是。所以呢，因为个位数是5，所以我们质因数这里可以写5。25得10，55、25、95、45。那现在我们发现它下一个呢不是5了，因为个位数这里是9，所以不会是5，所以用7。3、7、21， 7、7、49。我们把它做标准分解式，3885等于3乘以5乘以7乘以37。结果发现这个就是妈妈的年龄嘛，她的3个小孩，一个3岁，一个5岁，一个7岁。好，我们把它加起来，3加5加7加37，结果等于多少？这前面呢合起来15加37，所以是52。所以他们的年龄和是52岁。好，这样会不会算？把它做标准分解式，就可以把它找到答案了。这样明白了吗？